半ば青そうな南風、拳さくあの北国の、ああ北国の春。哇，要落緊大雪啦！我哋嚟到第二日嘅第一個景點啊，北海道神宮啊，呢度咧鏟雪車係咁鏟啊，因為咧琴日到而家都落緊大雪，哇，好正啊！第一感覺到咧，哇，喺呢度揸車真係好辛苦啊，覺得咁大嘅雪，俾大家睇下，樹上邊咧全部都係銀裝素裹啊，一片北國嘅風光啊，靚到飛起啊，我哋架车全部都喺雪入边啦，而家我哋向呢边出发，呢边咧就系北海道神宫。其实自家不家，伊地话话卡奈达诺多，偷偷伊达我服苦诺，只在伊那子子里。虽然咧好大雪。不过呢不是很冻喎、啊。哇，这里有人跌了啲手套啊。手套都不要。哇，有雀仔啊，有一只类似乌鸦咁样嘅黑色鸟啊。あの富の里へ帰るかな、帰るかな。一封家书，一声关怀，一句平常的体寄语。嚟到北海道神宫啦，终于仲系大雪纷飞嘅呢一个雪天去参拜呢个神宫，好靓啊！屋顶咧全部积晒雪啦，呢个先至系真正嘅北海道，好开心啊！白茫茫的一片世界，令我快慰，心里满是暖意，犹如令我置身春晖里，重睇到家中善词，念旧意，重回旧女家中居。中写到家乡的雨，滴滴细雨已是。问我有否记挂旧燕子，家乡的细雨。啊，这个就是始足北海道啦，而家就是大雪纷飞的十二月。23号咧，就嚟圣诞节嘅前夕啦，就嚟到呢个北海道神宫，呢个北海道第一个神宫。如果大家记得名字凭什么呢，其实我嚟过呢度拍摄嘅，不过未见过咁靓嘅雪景啊！我衷心地谢谢你。一番关怀和情谊，如果没有你给我爱的滋润，我的生命将会失去意义。我们在春风里陶醉飘逸，仲夏夜里绵绵细雨，听那秋虫它轻轻地在呢喃，看雪花飘满地。我的平凡岁月里有了一个你，显得充满活力。哇，这全部都是水桶雪，这一定要有一对防水的鞋，一定会入水。
哇！呢度賣緊咩過年嗰啲擺設啊，全部都喺雪入邊啊 ！Oh my god！ 好靚啊！都掛喺門口嗰啲，因為嚟緊就嚟過年啦。700 yen 呢個。这个就是过年的时候放在门口的招财和辟邪的，400 yen 一个。